比特币震荡过后会如何选择呢？如果你对这个问题感兴趣，请随我看下去。我们日线已经看过很多次，我们直接从4小时开始看起。那我们现在已经在这个震荡区间震荡了非常非常久了。我们可以稍微测量一下，如果我们从第一根 K 线开始算起，到现在已经经过了将近53天了，将近53天。53天呢，在加密货币市场中，其实也算是一个非常长的震荡区了。那我们要判断方向，我们就应该把注意力呢，再集中回这个震荡的箱体内。那这个时候，我们来观察一下它量能堆积的状况。如果我们打开量能堆积，我们可以发现呢，我们在这整个震荡的过程最主要量能堆积的位置呢，就是这个 POC 位，也就是我们所画红线这条位置。那我们用一条白线，我们把它给标示一下。这个地方呢，其实它可以代表一个价位，就是绝大多数人在这个箱体内交易的时候，他们是在这条红色线成交的，不管是买和卖，最多人成交的是在这条 POC 的这个位置。那我们现在的价位呢，我们可以发现是在这个 POC 位之下的。既然如此，当时在这个位置买的人他们肯定是看涨嘛。在这个位置买的人呢，他们现在就是被套了，正在浮亏当中，不管是合约还是做现货，他们现在处于浮亏当中。那如果说想买的这群人他们处于浮亏当中，这就会降低他们继续购买的欲望，毕竟他们处于浮亏嘛。那么这就不利于我们往后的上涨所以我会认为呢，如果我们接下来我们要走出至少是在4小时盘面上有利于多头的走势的话呢，我们必须看到我们的 K 线再重新站回到这个红色的 POC 之上。如果我们根据这个图表来看大概是在$30,300-400的位置，$30,300，我认为这个是非常非常关键的区域。那我们同理可知，现在我们的价位呢是处于 POC， 也就是$30,300之下的。那这可以代表什么呢？当时在这个价位卖的这一群人他们现在就是赚的咯。那这一群人他们会怎么想？当时在这个地方卖出比特币的人，或者说做空的人，不管合约或现货，他们肯定会认为，做空的人肯定会想，我空在这整段行情的最高点他肯定会这么认为的。因为你可以看我们前面经历了这么大一段的上涨，那如果说是卖现货的人呢，他也会有一样的这种想法，也就是我居然逃顶在了我们整段的最高点，那么这就非常不利于多头的发展它就会渐渐倾向于空头。所以从4小时来看当我们的价位还在 POC 之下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解读现在对空头是比较有利的。好，那我们再把这个指标呢，我们把它给关起来。不过呢，对于空头来说其实我们在这个位置呢，我也会认为它已经震荡有点太久了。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确实是对于空头比较有利的。不过空头呢，它如果再不进攻，它如果再不下破，又继续在这里震荡很长一段时间的话呢，那其实空头的优势也会渐渐消失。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在下面震荡的时间长这个 POC 位它也会下移的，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说现在对空头来说是比较有优势呢？仅止于4小时级别我们在4小时我们可以发现我们原本是震荡在上方的区间，那现在呢，我们已经震荡在下方的区间了。这个绝对是多头比较弱势的表现。那如果说空头它不乘胜追击的话，不立刻爆量下破，那么我们继续震荡我们空头的优势呢也会逐渐丧失这就有点像我们在前面我们在走白色箱体的时候呢，这里是多头最有机会往上进攻的时候。不过多头它并没有开启进攻，而是它就继续在这个地方走震荡。那走震荡，它就把多头优势呢渐渐的化解掉了。那其实我们现在也是同理所以我们可以稍微统整一下震荡它只要有震荡的时间，它就可以化解危机的。像比如说我们前面呢，多头它要进攻了，不过震荡就化解了这一次的契机。那其实我们现在也是同理的，我们现在
空头呢，其实在4小时它是比较有优势的，但如果我们在这个地方呢又震荡更久了，那其实空头的优势呢也会渐渐消失的。好，那我们再切换回1小时，1小时我认为没什么可讲的。我们现在6日嘛，而且我们的震荡、我们的波动幅度啊越来越小了，然后量能呢也越来越小了。我认为这边确实是解读不出什么东西的。但是呢，你可以看啊，我们现在正在这个趋势线附近。那我也会认为啊，其实我们在这个位置，它有没有走衰竭呢？有，我们确实是有走衰竭的。但是通常啊，并不是说它走一次衰竭不行，而是如果我们走衰竭，通常它会走多次的衰竭，也就是一段上涨，2段上涨，2段的衰竭了，然后我们后续再上涨，它又衰竭，通常是会走这样子的。那我们现在只有出现1段，我认为它产生暴跌的机会是比较低的。好，非常感谢各位，非常欢迎各位可以帮我的影片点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现在 Bybit 的最新活动啊，就是 EU 夺宝的活动，这不管是新老用户都可以参与的。大家可以滑到下方就有任务的列表了。你只要完成相对应的任务列表呢，就可以进行获得相对应的抽奖次数。那这些抽奖呢，礼物都在这个地方，有包括体验金啊、空投啊，然后某些代币的空投啊、VIP 体验卡，还有 Switch 等等的金条啊，等等等的好礼，非常欢迎各位可以参加抽奖，非常感谢各位，拜拜。